分分钟都可梦与他相见，在路上碰触已落上几天。嗯，放心吧，我今天在猛猛的怼嗓子的药了，已经嗓子是真的有点痛，没关系啊。给你们唱首《如风过耳》。熙熙攘攘的声音如风，辨别不出你安慰是我的瞳孔，但看着一派空城有时的路灯，低着头苏醒了，虚弱的身体还有力的眼神，捉不到焦点的目光使人吐不出字的嘴唇，答不出来的问承人。离开这一座只有我的空城，像盘膝西板上书写已经启程，傻站在人群中看落地窗外的天空，听耳边熙熙攘攘的声音如风，我在不冷如火你给的簇拥，当听见落日与回笼照的万种，慢慢苏醒了不见你影踪，等耳边熙熙攘攘的声音如风，辨别不出你方位是我的瞳孔，当看着一排共振有序的路灯，低着头苏醒了。我是不是有点鼻音？我好像有点感冒今天。救救我！虚弱的身体，还有力的眼神，捉不到焦点的目光使人，答不出字的嘴唇，答不出来的问承人。离开这一座只有我的空城，航班熙熙板上书写已经启程，沙尘在人群中看落地窗外的天空，听耳边熙熙攘攘的声音如风，我在不能融化你给的簇拥，当听见落日与回笼照的万种，慢慢苏醒了不见你影踪，听耳边熙熙攘攘的声音如风，辨别不出你范围是我的瞳孔，当看着一排共振有序的路灯，低着头苏醒了，听耳边熙熙攘攘的声音如风，辨别不出你方位是我的瞳孔，当听见落日与回笼照的万种，慢慢苏醒了不见你影踪，听耳边熙熙攘攘的声音如风，辨别不出你方位是我的瞳孔，当听见一排共振有序的路灯，低着头苏醒了。大家晚上好，吃饭了吗？我这个鼻子，救命啊！你们听，不通气。嗓子有点哑，鼻音有点重，还是想爬麦，我尽量不翻车，我努努力。好家伙，这么跟你们说吧，我也没吃。看一下啊，你们有没有想听的歌啊？不要太猛的，不要太高的，给你们唱一唱念。现在不去，好像那也去。喝了，喝了，喝了。连公子，试一试吧。好不？
江湖之间金物语都不会，金物语听过。哎，大家晚上好啊。看一下。娘子误入我的府邸，还盯着我，一直的看，是要留下吗？我这白莲庭院皆是妙处，便是树立秋，亦有接天碧月千顷，清月流光万里，比照莲花儿，清皓景象。唯有莲子的心是苦的。莲花开，细诉蜉蝣过往。周南塘浸染玉色的秋霜，素有水中女醉杨，一半醉凝沙，潮坠如烟如秋泛凉。莲花落在红尘路上，何也是朝雾风露重伤。梦回刹那回眸望，奈何刀俎长，流散在回忆的彼时何方。萤火皆渴望，草木本凄凉，红线牵起这一世的向往。缘劫皆渴望，殊途本无常，连辛苦费尽千帆思量。藏入初见时光，再回想泪水淋透衣裳。谁见与此生痴狂，叹一线伤亡，恨只因一同陷入这情网。萤火皆渴望，草木本凄凉，红线牵起这一世的向往。缘劫皆渴望，殊途本无常，连辛苦费尽千般思量。相思皆渴望，谁记你模样，传说不知多情一人情伤。聚散皆渴望，来去望断肠，连心托你的风中深藏。莲花开，细诉蜉蝣过往，周南塘浸染玉色的秋霜，素有水中月未央，一半醉凝伤，潮坠如幽烟如酒泛凉。还要听啥来着？来来来，叫我连唱侠，好吧。看信啊，呀，你们人呢？还要听啥？指了个月，飘。哎。
男 key 的，我嗓子好，能给你们唱。我现在，我会不会被举报啊？那是我。啊，这可是你们点的。这天，哎，不是可以。光匆匆对换长了年，三千世间，这花有愁无遮天，眉间落下了。没事，我降调了，不懂了吧？降调版的。用手弹着弦，舟楫摆渡在忘川的水间，当烦恼能开出一朵红莲，莫停歇给我杂念，手指之间有少聚光线，奉天承运，哎，升降调没关。龙哥酒我醉一醉，把葡萄美酒夜光杯，半子群臣挺齐肺，金顶烹羊几朵鲜肉桂，胡椒酒色灯花泪，黄金绡颈聂秀美，乌鱼青脑美人背，赏丝竹罗衣舞纷飞，鱼玄机还不速为朕谢我一曲，长干柳絮飞，空口香不人醉，花房独上游饮一杯来换一杯，水袖起人内平静发花山水，诗人低烟飞，胭脂扫了眉，烟花随流水，如夜寒寒着醉，清朝花灯魁，提花灯你在一堆，阳羡茶覆水，琵琶绕玉笛回，听起一无悲，痛尽一品美，小碗剪影落入翡翠，飞天回院落中百花还挂着露水，客栈里将军一正战备，战马还未睡，着佳人盘出玉桂，盛唐春晚内执着狂执着悲，欲折酒一壶一流桃酒如水，
裴敏将军舞剑气，画金堂一红斗田地，豪卷天末长安曲，将狂草一笔指张旭。再后来古人又言，昨夜星辰昨夜风，画楼西畔桂堂东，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。长安柳絮飞，空口响路人醉，花房古上有饮一杯来换一杯，谁秀气人美，凭金发挂山水，世人闭眼飞，胭脂扫了眉，烟花随流水，落叶含含着醉，今朝挂灯盔，提花灯你在一堆，仰天茶覆水，琵琶绕玉笛回，定几衣无佩，铜镜映冰梅，娇婉翩翩落入翡翠，飞天回，院落中百花还挂着露水，客栈里将军一整张回，战马还未睡，着佳人盘坐月归，花如灰似飞，凋流临风吹，盛唐扬长帆，一句诗换一张嘴，黄粱盘龙杯，上饮临几时归，音乐飞天悟空留西厢我不回。空留西厢我不回啊，干嘛不回呢？干嘛看一下，哎，那我是不是可以唱一点念白做的歌？那不费嗓子，念白我只要不喊就不费嗓子，有道理。看一下啊，同道殊途不行，歌稿盛宴名饮呢？OK， 唱完这首聊聊天啊。数十年不见，数十年不见，别来无恙。穆萨，只要你肯交出魏七无和叶青衣，我也不想破坏夫妻情谊。霍桑，阿萨辛，我霍桑阿萨辛。今日既能参透这爱缘论的间隙，将来定能突破鬼魔之祸，剔除仙教教义不当之处，引领众生走上自由之心，就是光明之意。霍桑，你看前面就是中原了。穆萨，这一步踏出便是叛教之罪，你不后悔？光影之名，此生无悔。何以望成山之名，披荣光，令世人称颂，世上本无阴阳黑白善恶之分，只有我阿萨辛能看破真理，光明圣火才是真理之王，阴阳不分。霍桑，你在怀疑什么？我这疑虑却来自我心。穆萨，你永远不知道我的痛楚。好，
那么从今日起，我走我的光明圣路，你做你的真主宝座。只教于这山风行，与同坐山水行，甘愿长苦而不行，为光明燃尽此生，但是知热不恶争，功过单留他人品。错字了，完了，真是，哎，气死！我刚说机操，打错字了。第二，现在你就跟着齐叔走，其他的事都要小心。齐教众，走远赴荷兰朵大漠。重燃日月明尊的圣火。教主是怕了那些东土狗吗？有血性的教众就与我留在此地，与中原人拼到底。你要血葬明教弟兄，成全你的阴谋私欲，休想！教主，你废除圣教教义，罔顾明尊，如此种种罪无可恕，这谋逆之名恐怕你是担定了。谋逆？我陆威楼何惧谋逆叛教之说，不过从头再来罢了。天策府重创明教，那个人生死未知。穆萨，我不是他，若教主念念不忘，何不前去助他一臂之力？我已与他分道扬镳，两不相欠，他日再会必刀兵相见。今后中原就是我红衣教的天下，明教若想卷土重来，也要先问过阿萨辛。中原终将是我的囊中之物。我为什么现在囊中中我是这么咬的呢？这个口音啊，我真是，我要被老师打，再往前倒个几年要被老师骂。中虽然你在呀。哎呀，我现在基本功丢干净了。囊中，囊中之物，为什么要这么？囊中，囊中之物，囊中之物。天策府重创明教，那个人生死未知。山前灯火，玉黄昏。山头山。山，你看我现在山头，我现在山头，给自己两巴掌。山头，山头，山头来去云，鹧鸪声里树家村，潇湘，你看潇湘，潇湘，潇湘，潇湘逢故人。挥羽扇，挥羽扇，整关景。少年鞍马尘，如今憔悴复招魂。如关，如关，哎，如关，你看如关，如关，如关多物深。不行，师兄上南玩，上南玩，在念白呀！啊，那个念白，我像咱念白的人吗？你也怎么不行？你忘了是不是？你忘了当时我们那个歌，你帮我回音的那个。什么玩意儿？我，那又不是我念的，我不会呀、啊。
你念的，我们最后都分不出来是谁念的了，哪一句是你念的，哪一句是我念的？那不是，那就全是你念的，我哪有念？我不会，你不是补了吗？你在煮东西吗？怎么好笑？他现在就在推脱，知道吧？我不会，我搁哪会？不要推脱，不要推脱，仔细哦。钢琴中发音怎么说、啊？念不念白呀？念什么白？念白搁这儿。我看到超花了，据说他们现在不只要抢老婆，还要抢你的头像，还要抢你住的地方。别，这事儿都过了，就不要再提了，好不好？能不能不要再把话题，不要再把话题提起来了？想想就恐怖，家里站满了人。我先是看到的。确实，我先是看到的你那一条，然后我看到下面紧接着一条就是，哈哈，我已经换好了，然后艾特你，笑死！哎，你要再提这些玩意儿啊，到时候就到时候怎么？你知道嘎子偷狗吗？嘎子偷狗是啥呀？你不知道嘎子偷狗是吗？什么是嘎子偷狗啊？搜吧，到时候没有一件东西是能幸免下来的。嘎子偷狗啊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这个段子腔，但是我不知道这个梗叫嘎子偷狗，就是啊，蛮公平的，师兄们好啊，就没有所有东西都直接。你就想想吧，到时候那个狗变成了你，变成了白纸，变成了我，变成了我的房子，就被他们抱着跑了。漂亮。为什么我和老白也会被偷走啊？为什么偷你？现在已经开始抢大哥了。你把这个话题提起来。你把这个话题提起来啊。你还活得下去吗？糟了，没事，我活得下去。我喊他们喊谁？喊你喊唐老师，唐老师，晚上好啊，唐老师。唱歌吧，我去煮个好吃的。你来，我刚搞完，我刚唱完，我刚连唱了四五首。唱一首再去，你在麦上，别黑麦呀。哎，我不是，都好像突然有点事儿。等一下，你先。你看。刚刚那个冤种朋友说他现在过来吃饭呢。OK， 那你去吧。哎，本来以为在麦上的这种情况，师兄在应该有所改善，想不到大家都一样。没有，真的好像突然，刚刚我那个冤种朋友过生日，我说晚点去吃，我以为是十点十一点，结果他现在过来了。OK， 没事。去做饭吧，做完了拍个照片。不是，出去吃，他过生日、啊。出去吃也可以拍个照片，又不要你拍人，拍个菜嘛，发个超话。你干嘛？你是不信我是吧？我一定给你拍啊。不是，就想看一下你今天晚上吃什么菜色，我可能会怀疑你吗？怎么可能呢？真是的。发什么超话？我单独发给你看，我每一样菜，我把它上面的油水都给你照得清清楚楚的发给你看。没事，你到时候拍了之后，然后我把聊天记录截图发超话。吃素还没开始，就是我上诉了，啊，欠的这个钱可以等判决下来再还，好吧？是吗？什么意思？喂，什么意思？就加注了。你让他们给什么家住？大家解释一下。哦，打赌是吧？我不知道啊。啊，打赌吃素一周，完了，要我死的。你要是减脂餐行，你让我纯吃素不行。我直接，哼。给你们表演一个原地去世，半个月、还是我说吧，又加了两个。我操，你们别说了，我操，
说的真的是、啊、就是你在哪个寺庙出的家了，啊、跟你们再说出去。我老婆打了、啊、我老婆许了个愿，啊，说这个愿成了，我吃一周素，然后这个愿好像成了，但是我不服，因为我觉得我有点亏，我就去找当事人，然后当事人跟我家住了，我说那感情好，然后就加了个住，就等他们就等个机会，等这个住，就等这个赌约看能不能实现，实现了就是我吃一周素，然后他们以后就改口，然后如果没实现，那就是我吃两周素。那现在实现了吗？还没呢，都我真的没见到他们。师兄，我怎么感觉你现在印堂有点发黑？我觉得你脸上写两个字怨种。你快唱吧，场控老师警告一下他，他很久没唱歌了。没有，我刚唱完。啊，唱歌啊，唱歌。没事啊，没事，我老当院总了，知道吗？这个操作我很熟，你们还护着他，感觉我是帮谁谋福利？我操，你们还护着他？没事没事，那是我护着你不一样的嘛，我们是师兄弟。我不读了，我赖了，我赖皮了，我不读了。别当老赖啊，别当老赖，你当老赖的话，你要唱一个星期骗赖，唱半个月骗赖。你要是愿赌服输的话，你到时候哎，怎么就默认输呢？你愿赌服输的话，就吃一个星期素；要不行的话，就每天旁边唱片带。唱歌了啊，唱歌。哎，这放的什么歌？好，有念白的歌都有哪些来着？想一想啊，藏乐唱过了，盘麦唱过了，我想唱一些盘麦没唱过的。藏乐、盛唐夜唱、江山雪、同道殊途、盛宴明影都唱过了，风华路也唱过了。主要是有一些我念不好，不是我不唱，我念不好。比如说那个《百鬼夜行》，哎，他们有影子，小心，千万不能被他看到，否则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念不好是吧？啊，《少年江湖》行，哎，《少年江湖》好啊。师兄，今天吃素，拜托你多吃两碗呢。师弟，耶、yeah, ，老白，快上来！要拜托你等着师傅了。哎，我歌词呢？师弟，今日早课要拜托你。哎，他有念白的，这咋办？因为你做的端正啊，你随意。呦呦呦呦哭，哎，他是有念白的啊，《风花雪月》正好，深得我心。Good good， 哎，完了，我这伴奏是。等一下啊，稍等，找歌词，这首歌歌词背不下来。好，找到了。我此来大梁，新学了一个词，但一直不解其意，不知在座哪位贤才能解答一二。这个词是风花雪月，这有何难？风是转山过水，风面而来，花是零落成泥，张开不白，却是日出笑容眼上落白，越是咫尺天涯千愁万载，高山之巅
我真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给你们磕一个，我今天真的嗓子不好，你们问我早一点听到我刚刚上麦我说了的，我今天嗓子真不好，我还有点感冒，我唱不上去呢，我唱给跳啊。风花雪月就是我想吃个麦当劳，天下之大Burger King， 我只吃皇堡。你这是哪里的每一个个都去了的啊？你们听啊，我给你们来，我给你们来个狠活。我此来大梁，新学了一个词，但一直不解其意。不知在座哪位贤才能解答一二？这个词是“疯狂星期四”。这有河南，这有河南，还是比较难。我附近没有肯德基、麦当劳，我吃不到疯狂星期四，我也吃不到麦麦。我平常好想吃肯德基、麦当劳啊！我出一趟门必买麦当劳，吃在外面吃一次，然后打包回家一份。然后过一会儿吃，不饿了啊，饿了之后再吃一次。我只要出门，我必买麦麦和肯德。我跟你们说，麦麦，我给你们推我的经典啊，就是典藏菜单，就会发光的那种典藏菜单，会发光的那种典藏菜单。麦麦宝有三个选择，一个是麦麦鸡腿堡，一个是巨无霸。一个是 double cheese， 知道吧？然后一个大套餐，因为它里面薯条我非常喜欢吃，那个可乐喝不喝得完？可乐无糖的，喝不喝得完没关系，薯条一定要吃大份的，吃大份，我吃大份，兄弟们。然后肯德的选择啊，一个是他那个。
大鸡腿，你们知道吧？就是那个，我故意的，没事没事。然后那个肯德是那个大鸡腿，就是他早年的时候，我上学的时候就有个鸡腿饭，然后他那个鸡腿是可以单点，那个鸡腿好吃。然后这是一个，然后再一个嫩牛五方，现在返场了嘛，好吃的，好吃的意义。然后原味鸡必吃，不吃原味鸡等于没有吃过肯德。不吃原味鸡没吃过肯德，兄弟们。一定要吃原味鸡，把外面的皮撕了，然后中间那个没味儿的那个鸡肉要蘸一点它那个辣椒粉。喂，太好了。然后 Burger King 不说了，我不喜欢吃粗的薯条，因为它那个薯条炸的太粗了，我觉得就是因为我的口比较重，我比较喜欢吃麦当劳的薯条，它那个盐味比较重，就是它会撒那个细盐，知道吧？ Burger King 就是皇堡唯一选择。怎么从风花雪月到麦辣鸡翅堡？因为风花雪月就是吃个麦当劳，风花雪月就是吃完麦买吃肯德。我声音大是因为声音大。总是有一些奇奇怪怪的梗。我其实有考虑过去讲脱口秀，知道吧？我觉得我肯定底下蛮座的，然后我估计我这个体型也不太会被打。就前段时间，哇，挺恐怖的，有个脱口秀演员被打了。但我寻思我这个体格应该不会啊。你看到我就害怕，我一脸猛男相。猛男相唱首猛男歌啊！做梦，你们准备好，把耳机音量调小一点，我怕接下来这首歌啊，猛到耳机要坏掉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至于的，好，准备猛男唱歌了啊！我只将复过的，不过是修行千年的一道泪痕。人间飞花流红，千种落尽。染下烟云朦胧，西湖断桥，刹那心动，从此忘了浮缘是一梦。他腰之宽白，他玉之轻松，千年修行只为此刹那长。连他眉目中那颗红尘中，聚散为梦般虚痴缠，方知自己浓。今复天无畏，发掌尽坠，却如人要与一段离合换安慰，一伤叹。
可不行摸。谁在断桥上看几米月光，聚散情长，天地竟成一张网。十丈红尘中一步一回望，是缘是劫是债是不知又何妨。错似一时懂，不行摸，不行摸，晚上要不穿下房呢，想的。吴昕老师来了啊，然后我交班呢，交班呢，我去看有没有肯德和麦麦吃呢啊，没有的话我就，哎，我就一摸一晚上，我一摸给他看，让他自己飞到我嘴里，我承认他看不过去的啊。麦麦和肯德他们两个是好人，大家灰灰啊，灰灰，我最近今天唱歌就有点鼻音，有点小感冒啊，然后这大家多见谅啊，就听歌会啊，拜拜。完了，我忘了发麦题，怎么办？我忘了发，对不起，给场控老师添麻烦了。耶、yeah. ，没有，还没来得及发麦题，我就下麦了，完了。一麦的吴昕在吗？马上全息四。